许晨烨开门的时候，我正坐在客厅沙发上抽烟，他动作微妙的停顿一瞬，眼底飞快闪过一抹心虚和狼狈。怎么这么晚还不睡？声音罕见地带了一丝小心翼翼。我没说话。啪的一声，客厅瞬间明亮如白昼，刺眼无比。而更刺眼的是茶几上散乱堆放的照片，多到掉了一地。有许晨烨和别的女人接吻的、拥抱的、出入酒店的，他瞳孔骤缩，脸上血色尽退，薄唇紧抿。你想怎么处理呢？我缓缓抬头，好整以暇地看着他，眉眼依旧从容温和。许晨烨死死盯着那堆照片，眼神充血，用愤怒来掩盖自己的慌乱。你竟然跟踪我！我嘴角始终带着微微的弧度，没有开口。窒息的沉默弥漫在空气里。许晨烨似乎也意识到了，几次想要开口，却又咽下去，眉心皱成一道川字。以我们的身份，多的是人盯着我们，哪怕我什么也不做，这些照片依旧会送到我手上。他眸光微闪，俨然在权衡利弊。我陡然觉得厌烦和心累，在他身上再也找不到半分当年那个少年的影子。对于许晨烨来说，我只是一个有权势的联姻对象，可谁也不知道他是我生命中的一个例外。初中时，我路过一间老旧的门庭时，看到了许晨烨。那天雨很大，他用自己的校服包裹住一只淋湿的小猫。那扇门落了锁，屋檐只能堪堪遮住门槛那一小处地界。他大半个身子被雨淋湿，可是怀里的小猫却被保护得很好，总是撑起小小的身子想去亲吻救命恩人的侧脸。少年嘴角噙着淡淡的笑意，眉眼温柔。我破天荒地让司机停车，所幸那棵低矮葱绿的大树遮掩住了车身。许晨烨并没有注意到我的视线。这一幕让我想起了10岁那年，我也捡了一只小野猫。那天是我的生日，因此我鼓足了勇气将它带回家，可是换来的却是一顿骂和一夜的禁闭。在我的生日宴上，大人们谈笑风生，完全忽视了我这个消失的主角。司机王叔悄悄告诉我，他给小野猫找了一户人家领养，让我不要担心。可我心里的无力的愤怒却越来越重，弱小的我连养只猫都保护不了。从那之后，我主动学习各种繁杂的商业课程和严苛的豪门礼仪。在其他孩子看动画片、玩过家家，在一片欢声笑语中度过童年时，我看财经新闻，上投资课，学习马术、高尔夫、钢琴、油画，从小就浸淫在名利场中，学习人情世故，甚至连微笑的弧度都是经过精心设计的最得体的角度，完美朝着一个优秀继承人的模样长大。但我仿佛失去了喜怒哀乐的能力，面对别人的恭维或艳羡，我淡淡笑着道谢，内心却一片麻木和冷漠。许晨烨的出现像是在我灰色的世界里破开了一个角，一丝明亮的光倾泻下来。他依依不舍地将小猫放在门口，瞪净的眼里写满了哀戚。我猜他也和我有相似的经历。于是我让王叔将那个破旧的院子买下，给小猫安了一个精致的猫房。王叔笑容满面，小姐，您真的心地善良。我眉心微动，但笑不语。善良对于一个继承人来说是致命的。事实上，做完这一切我就后悔了。但是那只小猫晃晃悠悠地来蹭我的裤腿，某种陌生的情绪悄然滋生，心里那道尘封的口子也在隐隐作痛。我摸了摸小猫的头，它乖巧地往我手上蹭，说不清是帮了许晨烨和猫，还是救赎了曾经无助的自己。王叔给了我很多许晨烨的资料，许家次子，没什么存在感，但我的目光却总是会被他吸引。食堂里，他每天必吃糖醋排骨和清蒸花菜，有时候来晚了，菜被打完，他干脆不吃，从来不去3楼富家子弟的专属食堂。奇怪的习惯，我看得好笑。打点好了打菜阿姨，让每天给他单独留一份。食堂阿姨的笑脸和分量足够的热菜似乎让他有些受宠若惊，被人偏爱的感觉让他感到高兴，脸上的笑意压都压不下去。许晨烨喜欢放学后去打篮球，每次都会被值班大叔不耐烦的催促才走，我如法炮制。从此值班大叔总会给他开后门。
许晨烨酣畅淋漓地迎着夕阳回家，时不时被抛起的篮球昭示着主人的好心情。王叔站在我身旁，笑容慈祥地看着许晨烨欢快的背影。小姐这是在玩养成吗？那孩子挺不错的，跟小姐很相配。我笑着回应，也许吧。养成这个词确实很准确。王叔笑得揶揄，小姐好久没有这么开心了。王叔，少看点小说。哈哈，好的。记忆中的画面渐渐重叠，最后汇聚成眼前这张成熟精致的脸。那股青涩温暖的气质悄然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算计和虚伪。他终究变成了我最厌恶的模样，所以我不想跟他玩了。我咬了根烟，打火机的声音清脆，摇曳的火光模糊了他的面容。我可以解释他嘴唇几经张合，最终只吐出这么苍白无力的一句话。别解释了，你想怎么处理？我再次提醒他，语气中渐渐染上不耐。许晨烨眼睫颤了颤，冷峻的面容上浮现一丝茫然和不解。他喃喃道，你没有其他想说的吗？我乐了，出轨的是他，我说什么？你想让我说什么？离婚，或者让我成全你们？不离婚。许晨烨猛然拔高声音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，但是我不同意离婚。许晨烨很快恢复冷静，仿佛刚才的失态是一场错觉。我微微错愣，他不是应该巴不得离婚吗？毕竟唐林都回国了。他死死盯着我，咬牙切齿，我给你许氏15%的股份，不离婚，互不干涉。原来是舍不得许氏掌权人的身份。安静对峙片刻，我站起身，扯出一个嘲讽的微笑。成交，祝你们百年好合。离开之后，他看着我的背影，站在原地愣了很久。王叔说，小姐，许晨烨简直狼心狗肺，您就这么放过他吗？我疑惑地看向他，在您眼里我居然这么善良吗？他表情微妙，垂下眼不再开口。别人不知道，但王叔了解得一清二楚。许晨烨几乎是被我逼婚的。他曾经为了唐林做尽了荒唐事，京城里人尽皆知，唐林是他爱到骨子里的女孩。他为她逃学、打架、喝酒、飙车，甚至发誓这辈子非唐林不娶。许父一度被气得要跟他断绝关系，像是被下了蛊。那段时间他叛逆反骨到了极致，我完全无法将他跟当初那个将流浪猫小心翼翼抱在怀里、眉眼温和的少年联系在一起。许父断了他的经济来源，给他施压，扬言他如果执意跟唐林在一起的话，将会失去继承权和股份。许晨烨甘愿放弃家族财产，但唐林却抛弃他跟富二代出了国。他消沉了整整1个月，成了人尽皆知的笑话。时许两家在我出生前就有婚约，但谁也没想到我居然会选许晨烨作为联姻对象。许家所有人的表情都跟吃了苍蝇一样，唯独2个当事人，一个淡然，一个震惊。毕竟许晨烨只是次子，还远远没有大哥许晨曦优秀。但现在我石兰做的决定，谁也不能说个不字，包括我的父亲。许晨曦也有一个喜欢的女孩，我这个举动算是给他递了一个台阶。他甚至微笑着轻声说了句谢谢，而许晨烨看我的眼神堪称阴沉。某种程度上，2兄弟都是大情种，为了爱情甚至可以放弃继承权，倒显得我像个棒打鸳鸯的恶人。我跟许晨烨的婚礼如期举行，他终究还是妥协了，因为唐林在国外结婚了。婚礼当天，我笑容大方，他沉着脸，麻木地走完流程，活像是被我逼婚的新郎。宾客没人在意，或者说习惯了。联姻是维系2家商业利益往来最好的方式。生在豪门，婚姻大多数都身不由己，绝大多数的豪门儿女都逃不开联姻的命运。我是石家唯一的继承人，只要我手段再强硬一点，也可以让这项婚约作废。但想到那个眉眼温和的少年，我竟然也隐隐生出期待。只是物是人非，从一开始就是错的。几天后，公司门口，姐姐，沈寒一见到我就红了眼。你为什么不回我消息？是不是生我气了？她小心翼翼地看着我，长睫轻颤。我上下打量她，衣服没换，沾染了一些清晨的寒意，眼下带着轻微的乌青，
平常晶亮的黑眸暗淡了下去。你在这里等了我一晚上？他敛下眼，浓密的睫毛在眼底投下一小片阴影。我怕你生气，再也不见我了。低哑的嗓音里带着浓浓的委屈。我突然想起第一次和他见面的时候，唐林回国那天，许晨夜彻夜未归。他语气含糊地说自己要加班，漏洞百出的借口，但我没有拆穿。我像往常一样笑着应了声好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，久到我的心跳开始加快，心里产生了某种隐秘的希冀。期待什么呢？期待他和唐林只是单纯的老友重逢，期待他不要背叛这场本就一碰就碎的婚姻，期待我在他心里的分量足够他拒绝诱惑。那头一道短促的惊呼声是唐林的声音，电话骤然被挂断，只剩下令人窒息的沉寂。王叔握紧了方向盘，声音里带着压抑的怒火。小姐，要上去抓奸吗？我没有回答，点了根烟，视线落在那家灯火通明的酒店。车子在楼下停了一整晚，指尖的烟不知道燃尽了多少根。漆黑的夜渐渐露出鱼肚白，晨光熹微，霜雾凝结在车窗上，而许晨夜始终没有出来。我自嘲的沈笑，喉间的苦涩不断往外涌。期待只会带来失望罢了，我早就懂得这个道理，不是吗？沈寒就是在这个时候闯入我视线的。王叔难得带了点恶劣的笑。小姐，您不是喜欢玩养成吗？之前的耗费了，换一个不就行了？诺，这个小孩比许晨夜好看多了。我愣怔一瞬，荒唐的笑出了声，复杂的思绪也被暂时抛至脑后。王叔，您别笑话我了。他不赞成的看着我，还想说些什么，被我及时打断。走吧，去公司。车子发动机启动那一刻，那个精致漂亮的男孩死死地扒住我的车窗，明明指腹攥得发白，眼尾也紧张的泛红，脸上却固执的不行。他拿着酒吧的传单，几近哀求的看着我。办个卡吗？湿漉漉的眼里写满了痛苦和抗拒，却一步也没有退缩。成年人的世界不需要太过直白。我让他上车，王叔识趣的打开了挡板。他踌躇了很久，下唇被咬得发白，最终下定了决心似的拉开车门。我饶有兴致的看着他，几岁了？叫什么？19，我叫沈寒。沈寒攥着那张皱巴巴的传单，死死低着头，耳根子红了一片。莫名想起某个朋友的一句话：18岁太嫩，20岁太成熟，19岁刚刚好。我看了他片刻，缓缓开口：应该在上大学吧，第一次出来，兼职。沈寒的头垂得更低，声音里带着显而易见的颤抖和羞耻。我需要钱，奶奶还在医院，见我没有开口。他突然抬头看向我，漆黑如墨的眸子里甚至沁出了泪花。求您帮帮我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王叔不合时宜的咳了一声，顿时沈寒的脸红到了脖子根。我看得好笑，走吧，去医院。王叔，好嘞。沈寒慢慢红了眼眶，晶亮的眸子泛起了粼粼的光，一眨不眨的看着我。他从小和奶奶相依为命，成绩优异，考上了帝都大学音乐系。但奶奶身体一直不好，他只能靠不停兼职来结清昂贵的医药费。现在老人家突发心脏病，需要做手术。沈寒实在走投无路了，才选择这条路，结果遇见我了。我替他结清了所有费用，给了名下一套房的钥匙让他暂住，算是一种投资。他是京都大学音乐系的大二生，出了名的钢琴天才，无论是技巧还是灵气，他都做到了完美，可以预见他的前途不可估量。他缺钱，我恰好有的是钱，那就勉为其难当个伯乐吧。从那之后，他几乎每天都给我发10条消息起步。姐姐，我新学了一首曲子，可以弹给你听吗？姐姐，奶奶今天好了很多，她说想见你，可以吗？姐姐，今天医院楼下的橘猫生了一窝崽崽，要不要来看？姐姐，那个出轨的渣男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你值得更加年轻优秀的。害羞，不知道王叔跟他说了什么，天天变着法的劝我离婚。再好的耐心也快被消磨殆尽了。面对眼前这个话痨小鬼，我心里只有无奈，没有生气，快回去休息。沈寒抬起头，狭长的眉眼笑得弯起。
但嘴唇发白，额角开始渗出细汗，像是在承受着某种痛苦。你怎么了？他捂了一下腹部，就是胃有点疼，老毛病了，姐姐不用担心我。是吗？我办公室有药，看来你不需要，要去。沈寒声音猛然拔高，眼里掩盖不住的雀跃。我的心情也被他感染，忍不住唇角上扬。到办公室后，我让助理去买些吃的。沈寒嘴角的笑容就没下来过，谢谢姐姐。他一点也不见外，把我办公室当家了一样，懒散地瘫在沙发上，引得助理频频用八卦的眼神在我们之间来回扫荡。我刚想提醒他注意影响，门猛然被人大力砸开。石兰，你为什么要把股份转让给许晨曦？你明明知道。看到沈寒后，他顿时噤声，目光寒气四溢。这是谁？进来送早餐的助理见状，默默将东西放下，出去前还将门贴心的关上。沈寒一脸桀骜与散漫，那双好看的桃花眼里满是不屑。这位大叔，我是谁关你什么事啊？这副不可一世的样子，哪还有在我面前的半分乖顺？许晨烨死死盯着他，薄唇紧抿。眼看着空气中的硝烟味越来越重，我不紧不慢地开口，许晨烨，既然股份给了我，那我总该有支配权吧？而且我面带笑意，我认为你哥比你更适合跟我合作。许晨烨转让给我的股份被我低价卖给了许晨曦，又卖了他一次人情。石氏和许氏的合作只会更为稳固，这本来就是众望所归的结果。但这释放出一个信号，许晨烨被彻底放弃了。他眉头紧缩，双唇死死抿着，眼里的愤怒几乎掩盖不住。几秒后，竟然缓缓笑开了。我原以为这只是一场商业联姻，现在我算是明白了，你喜欢我呀。他走近我，因为我不爱你，所以用这种方式报复我。我表面无波无澜，心脏却骤然收紧，几乎快喘不上气。许晨烨眼里闪着恶劣的光，脸色阴沉，唇角却微微勾起。那我告诉你，我就算是死，也不会爱你。你这种卑劣至极的人，永远也不配得到任何人的爱。他专注地看着我的眼睛，试图找出证明我痛苦不堪的蛛丝马迹。窒息的感觉涌遍全身，藏在桌子下的手轻微颤抖。一直保持安静的沈寒猛然冲过来，狠狠朝许晨烨的脸打了一拳。他捂着眼睛往后踉跄几步，不可置信地看着他。沈寒手被青筋抱起，眼里是从未见过的阴沉和晦暗。你懂什么？姐姐是世界上最好的人，值得这世界上最好的爱。只有你这种瞎子才会把榆木当珍珠，对明珠的光辉视而不见，活该你一无所有。我怔愣地看着沈寒，心情却奇异的平静下来。许晨烨不知道受了什么刺激，发了狂般的冲上来要打沈寒。你用什么立场这么跟我说话？石兰的小情人，我才是她的合法丈夫。沈寒表情突然变得有些呆愣，一抹红晕飞上了双颊。他喃喃道：小情人。我顿时感到有些无语和荒唐，那股凶狠的劲瞬间消失，手也不还了，硬生生挨了一拳。助理带着保安进来，将两人拉开，对上我的视线时，瞬间眼观鼻鼻关心。许晨烨红着眼睛质问我跟他什么关系？如你所见，沈寒，我的小情人。我微笑着将沈寒拉到身后，他低着头不敢看我，脸红到了脖子根。你是骗我的，是不是？许晨烨僵硬在原地，不敢置信地看着我，声音带了一丝轻颤。我没理他，直接带着沈寒离开。车上，沈寒支支吾吾的，也不知道在脑补什么，脸红得像煮熟的虾。姐姐，你刚刚说是什么意思？我握着方向盘，没有看他。刚刚谢谢你为我解围，那都是骗许晨烨的，没有其他意思。他瞬间蔫了下去，声音闷闷的。哦，知道了。还记得你在医院答应过我什么吗？记得，我会站在顶峰，然后好好报答你。我等你。哦，啊。他猛然抬起头，表情呆愣，眼睛里的光逐渐变亮。我忍笑着弹了一下他的脑门。等你站在顶峰后，再报答我怎么样？成年人的话，大多都心领神会。他红了脸，却孩子气的勾起尾指，要我盖章。一言为定。我顺着他的衣勾上他温热的手指。
他终于绽开笑容，眼里细碎的光像星辰般绚烂。养成游戏，换一个主角而已突。我玩得起。我带沈寒来参加一场拍卖会，结果居然又碰到了许晨烨，还有唐林。他紧紧挽着许晨烨的手，十分警惕地盯着我，似乎对我格外忌惮。许晨烨神色阴沉地看着我和沈寒，他刻意地扣住唐林的腰，俯身他耳边说了些什么，笑得暧昧，惹得唐林红着脸捶了他一下。他拥唐林入怀，却挑衅地看了我一眼。春天到了，哪里都有野狗在乱叫。沈寒咬着后槽牙，看样子气得不轻。我静静地看着许晨烨玩这些幼稚的把戏，脑海中那个少年的模样渐渐模糊，像一潭死水，再也泛不起一丝涟漪。我冲他扬起一个客套的微笑，然后淡淡移开视线。从此之后，我的心不会再有许晨烨一丝一毫的位置。他愣在原地，像个不知所措的孩子。拍卖会开始后，许晨烨像跟我杠上了一样，我拍什么，他都会紧随其后加价，时时刻刻都在彰显他的存在感。沈寒脸色沉得能滴墨，唇角紧抿，精致的下颌线更加锋利。姐姐，这个渣男怎么还是个学人精啊，真没品。我好笑地看着他，你这小孩气性怎么这么大？想要给他就是了，我们也不亏。这些拍卖品中没有我特别想要的，只是给主办方一个面子而已。既然许晨烨愿意当大冤种，那就帮他一把。沈寒幽怨地看了我一眼，没再说话。许晨烨紧紧盯着我和沈寒的方向，甚至没有发现唐林脸色难看的出奇。最后一件拍卖品是一个品相极佳的翡翠手镯。原本絮絮叨叨的沈寒忽然噤声，直勾勾地盯着托盘里的手镯。怎么了？你喜欢？他垂下眼，这是我爷爷送给奶奶的定情信物。王叔给我的资料中提到，当年沈家也是名门望族，可惜后来家道中落。这个翡翠手镯应该就是当初变卖的首饰之一。我点点头，在报价后率先举牌。沈寒骤然侧头，漆黑的瞳孔映着颤动的光。姐姐，不用的。我认真地看着他，语气温柔。这些钱你以后都能赚到，但这个镯子的价值是无法用钱衡量的，你明白吗？他瞬间红了眼眶，哽咽着点了点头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毫不意外，许晨烨依旧和我杠上，我没有再退让，不断加价，到最后全场只有我们俩在较劲。唐林脸上带着深深的难堪，他咬牙扯了扯许晨烨的袖子，可他恍若未觉，眼眸晦暗不明，紧紧盯着我。我嗤笑一声，直接加到了1000万。不好意思，本人最不差的就是钱。全场哗然，许晨烨自嘲地扯了扯唇角，眼瞳中莫名闪过一丝哀戚。主持人眉开眼笑，重重击锤。拍卖会结束后，这把翡翠手镯递给了沈寒，物归原主。他笑得狡黠，我不能拿，会被奶奶打死的，谁买的谁送。远处许晨烨的身影朝我们走过来，我立马上了车，原本气势汹汹的沈寒也不情不愿地上来。干嘛要走？他来的正好，我刚好骂他一顿。我睨了他一眼，唇角扬起意味不明的弧度。你这小情人还挺横，人家现在好歹还是原配呢，你还上赶着去闹，不怕上社会新闻？他羞得满脸通红，但还是梗着脖子嘴硬。你又不承认，他干什么？怕。沈寒，沈奶奶虽然满头银发，但依旧优雅从容，总是慈祥的笑着。手术很成功，她的脸色透着健康的红润。我将手里的盒子递给她，还想着用什么说辞来劝她接受。她打开一看，眼眶渐渐红了，还以为这辈子再也见不到了呢。沈奶奶抬头看我，眉眼泛着感激的光。石小姐，我就不推辞了，这个玉镯对我来说有很深的意义。我暗自松了口气。然而她话锋一转，为了表示感谢，我把小韩送给你吧。刚扬起的笑容瞬间僵在两侧。别看他年纪小，但是会疼人，长得也还凑合。他咂了咂嘴，就是没他爷爷帅。奶奶，别踩一捧一行嘛。沈寒像一只炸毛的猫，眸光闪烁，就是不敢看我，脸已经红得能滴血了。原本到嘴的话被我掉了个头，我噙着笑缓缓开口。好，我会好好照顾他的。沈奶奶笑得意味深长，
那我就放心了。沈寒梗着脖子不肯抬头，一句话也不敢说。病房里洋溢着温馨的气息，我也不自觉柔和了神色。也许这就是沈寒历经无数苦难却依旧能保持坚强乐观的原因。公司的几个项目进入比较繁忙的阶段，我一连几天都睡在公司。许晨烨给我打了几个电话，都被我按掉。对于这个塑料丈夫，实在没有再联系的必要。有份文件在家里，我得回去取。王叔开车时幸灾乐祸地汇报许晨烨的近况。许晨曦收购了一些散股，再加上我给的股份，如今已经是许氏名正言顺的掌权人，这都是许家刻意纵容的结果。许晨烨渐渐被边缘化，但他本就无意接管许氏，现在还和百月光破镜重圆，终成眷属。这么说来，他还得感谢我。王叔神秘兮兮的笑了，他这几天都在客厅待到很晚，视线总是落在大门的方向，应该是在等小姐吧。我头也不抬，王叔，您最近看什么小说呢？娇妻来临，时少狠狠爱。翻文件的动作猛然一顿，王叔心虚得移开了视线。王叔，要不然我给你放2天假，跟李婶去度假吧，我报销。不能再让他看这些乱七八糟的了。小姐，别吧，我微笑抬头，语气不容置疑。去。好的。到家已经是晚上10点了。没想到许晨烨真的在家。他像个石雕一样坐在沙发上，视线在我进门时亮起几分微弱的光。许晨烨闷闷开口，你忘记我们的约定了吗？我脱下高跟鞋，揉了揉酸胀的肌肉，没分给他一点眼神。许总，不是说好互不干涉，您失忆了吗？他摸了摸鼻尖，被我噎得说不出话。如意见我回来，亲昵地跑过来蹭了蹭我的手心。他是当年许晨烨救下来的那只猫。当初这场毫无感情的联姻，对许晨烨来说是出卖尊严的妥协，以至于新婚之夜，许晨烨清俊的眉眼浮现了深深的厌烦和无力。他甚至不愿意看我一眼，径直往外走。我叫住他，你打算去哪？联姻而已，难道你还想让我留宿？他微微侧头，嘴角勾起一抹讥诮的弧度。在冷光灯下，他的轮廓显得更加冷峻。我蓦地笑了，新婚之夜，丈夫去外面鬼混，你想让我成为笑柄？许晨烨停下脚步，转身向我走过来，漆黑的眼珠泛着某种恶劣的光。想要我留下来？他微微俯身，双手压住我身后的沙发，温柔的嗓音像羽毛划过我的耳廓，温热酥麻，却带着不加掩饰的嘲弄。那你求我呀？我没再开口。他抬脚离开，仿佛多看我一眼都是一种折磨。婚后第2天，王叔笑容慈爱，小姐，新婚快乐，终于得偿所愿了。突想到许晨烨憎恶的眼神，我敛下眉眼，低低的嗯了一声。王叔扫了一眼满桌子冷掉的菜，放在中间的糖醋排骨和清蒸花菜格外刺眼。他叹了口气，您为什么不直接说呢？王叔不懂，许晨烨厌恶我至极，这些事换一个人做，于他而言是心软的神明。如果对象是我，他只会更加惊惧自己从中学开始就被这么阴暗的人给盯上而已。对于不爱你的人来说，无论你为他做了什么，都是自我感动罢了。就像我那个为爱自杀的母亲，明明是各取所需的联姻，她却爱上了那个小三成群的男人，注定了她悲剧的一生。心境平复后，我笑着夹了一块冷透的糖醋排骨。王叔，我和他还有很长的时间呢，慢慢来。出乎意料的是，许晨烨将那只小猫带了回来。曾经瘦弱不堪的弱小生命已经长成了圆滚滚的猪咪。他冷漠又别扭地说，我要养它，你没意见吧？我扬唇，它叫什么？说到这只猫，他语气也放得柔和了些。它叫如意，岁岁平安，万事如意。说这话的时候，他的眼里漾着清浅的温柔。我微微一怔，如意是我给他取的名字。当年王叔怕许晨烨误会小猫被别人养了，就给他留了言。王叔问我要不要给小猫取名字，我随口说了句，就叫如意吧，希望他能岁岁平安，万事如意。原来许晨烨保留了这个随意的名字。我笑意从突容，俯下身轻轻揉着如意的头。养它可以，你以后每天回来吃饭，饭后陪我散步。如意意外的亲我，
总是往前蹭我的手，跟第一次见面时一模一样。许晨烨看到这一幕，眼底露出些许讶异，漆黑如墨的眸子定定看了我一眼，眉头轻皱，又很快松开，像是下定某种决心。可以，从这天起，我们无论多忙都会在一起吃晚饭。我让厨师每天都做那2道菜，确保和食堂的味道一模一样。他微微一怔，又将脱口而出的追问咽下去。日复一日，我们的关系在不知不觉中渐渐产生了某种变化。我将如意抱起来，许晨烨眉眼渐渐柔和，嘴角不自觉地带了一丝笑意，仿佛回到了几个月前一个平常的夜晚。我向楼上走去，许晨烨叫住了我，声音急促。他垂下眼，清俊的面容浮现出一丝茫然和委屈处。我们很久没有去打篮球了，你也很久没有给我送汤了。指尖颤了颤，忽然心里一阵厌烦，抑制不住想抽烟的冲动。记忆跳转到红霞洒满天空的那一天。饭后，许晨烨主动问我去哪里散步，俨然已经习惯了这种2人生活。我换上运动服，今天不散步，去做点不一样的。许晨烨抿了抿薄唇，顺从地跟我出了门。到了篮球场，他眼里的惊喜和诧异一闪而过，愣怔地看着我。我投了一个优美的3分球，微笑着邀请他比一比。他眼睫微动，夕阳模糊了他的轮廓，披着霞灰缓缓朝我走来。许晨烨很快发现我的实力绝不在他之下，这场比赛逐渐被重视起来。1个小时后，我们酣畅淋漓地坐在篮筐下。你什么时候学的篮球？他微微喘着粗气。我喝了口水，水顺着我的脖颈滑落。他盯着我，眸色变暗，喉结微微滚动。大概是初中的时候吧。得知许晨烨喜欢篮球之后，我也让王叔暗地里给我报了个兴趣班，每天在众多课业中硬生生挤出时间训练。教练很欣赏我这种热爱篮球的精神，夸我有天赋。我没有解释，我不爱篮球，只是为了算了，就当我喜欢吧。他站起身，朝我伸出了手，眼睛目视前方，没有看我。你是个好对手，下次再来吧。我难得愣怔，看到眼前白皙的手和他耳间的嫣红，某种暧昧的气息在我们之间悄然滋生，嘴唇不自觉上扬，不是最完美的弧度，却是发自内心的。我搭上他的手，并排走了很久，夕阳将我们的影子渐渐拉长，直至重叠在一起。许晨烨习惯了有我的生活。王叔说他提前下班回家会不自觉寻找我的身影，偶尔加班不回，佣人也说他一个人吃饭没什么胃口。许晨烨有胃病，我每天都会让人给他送养胃汤，时刻备好应急的药。哪怕他曾经恨我入骨，如今也习惯了我的存在。习惯是很可怕的东西，能摧毁一切，也能治愈一切。我以为自己带给他的应当是后者，可还没来得及检验成果，唐林回国了，那些约定都变成一场笑话。这些记忆不断提醒着我当初是多么愚蠢天真，竟然产生了许晨烨渐渐喜欢上我的错觉。许晨烨几乎贯穿了我的整个青春，只有他是唯一的色彩。那些画面像幻灯片一样不断在脑海中放映，狠狠闭上眼，把这些乱如麻的情绪一刀斩断。我石兰，拿得起放得下。抱歉，我疏离地看着他，我很忙，这些事你可以和别人一起做。许晨烨眼里希冀的光渐渐暗淡下去，我的眼里再也不会有他的影子。这天之后，许晨烨再也没有回来过。把王叔打发去旅游，耳边终于难得清静。沈奶奶出院后，沈寒简直化身拼命三郎，每天都在训练室待到最晚，跟我联系的频率减少了很多。但他絮叨的模样总是时不时的浮现在我的脑海中，一天的疲惫好像也随之烟消云散。在我准备离开办公室的时候，一个电话打了进来。徐清秋，国际上最负盛名的钢琴家之一，也是我之前为沈寒引荐的老师。圈内人都知道徐老严厉古板，无论多有权势的人都请不动他。他只看天赋，因此徒弟屈指可数，但每一个都是国内外知名音乐家。我也是凭借跟他孙女的交情，才为沈寒争取到一次会面。没想到不到一盏茶的功夫，原本严肃不情愿的徐老立马就喜笑颜开了。
看向沈寒的眼神无比满意，当即让他喝了拜师茶。我刚一接通，那头就是劈头盖脸的兴师问罪。石小姐，我为沈寒争取到去国外进修的机会，多少人求都求不来，他居然拒绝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徐老声如洪钟，震得我耳膜发疼，我只好将听筒拿远了一些。他从不给任何人面子，哪怕我是石家掌权人也照骂不误。我抿了抿唇，安抚道，徐老您先别急，他可能是担心奶奶的身体，回头我问问他。那头沉默了几秒，声音深沉，这孩子也不容易，但是这个机会错过真的很难再有了，你得好好劝劝他。再说了，你不是他对象吗？他的亲人帮着照顾一下很难吗？我硬着头皮说，您误会了，我不是什么不是，小沈一提到你就眉开眼笑的，你可别欺骗我宝贝徒弟的感情。知道你们这些豪门碗得花，他都甘愿为爱当小三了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？被他一吼，颇有种此地无银300两的感觉，久违的涌上一丝心虚。我捂着脸，微弱的回应，是，我会好好劝他的。哼，这还差不多。他啪的一声挂断了电话。我认命的驱车去找沈寒，结果他就蹲在公司楼下，眼神躲闪，两只手无处安放，像犯了错的小狗。原本一堆质问的话瞬间烟消云散。我走到他面前，面无表情的俯视他。为什么不肯出国？他声音低哑，带着浓浓的委屈。怕你跟野男人跑了。我，为什么所有人都在怀疑我的品德？我看上去很像个渣女。淡定如我，听到这句话都不免觉得有些荒谬。他仰头看我，路灯的光在他眼里晃动，看上去乖顺的不行。因为王叔说你是因为喜欢那个渣男才跟他结婚的。我怕出国后他趁我不在撬墙角。我被这番石破天惊的言论震得说不出话。从某个角度说，他似乎才是那个墙角的人吧，恨不得每天撺掇我离婚800次。我气笑了，小鬼，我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可信？沈寒连忙开口，没有。他破罐子破摔，闭着眼睛嚷嚷，反正人家就是没有安全感。空气凝滞几秒，我淡淡开口，如果你错过了这个机会，那我们的约定就不算数了。说完转身就走。他冲上来，死死箍着我的腰，紊乱温热的呼吸一下一下的洒在我的耳廓，身体条件反射般僵硬，一颗滚烫的泪没入我的脖颈。他声音哽咽晦涩，我去，你别不要我。心跳漏了一拍，加速的呼吸暗示着我的情动。哪有男子汉整天哭哭啼啼的，出国之前带你去玩好不好？我温柔的哄着他，声音带了些微哑。沈寒又红了脸，垂下头不敢跟我对视。说话算话。这次我主动勾起他的小拇指，郑重的盖了章。不是要紧的工作我都推给了特助。我带沈寒去听演奏会，看落日，吹海风，喂鸽子，像一对普通的小情侣一样到处拍照留念。整趟旅行，沈寒嘴角的笑意就没压下来过。但这趟行程还是不得不提前结束。许烨生日，我作为许家名义上的儿媳还是得出席。沈寒得知我得跟许晨烨一起去，气得在飞机上全程头偏向窗外，一句话都不肯跟我说。许晨烨已经在家里等我。他看见沈寒的时候眉峰一凛，眼里压抑着怒气。你居然把他带回家了？沈寒立马垂下眼，抿着唇可怜巴巴的，跟之前桀骜不驯的样子大相径庭。对不起啊哥，这里不好打车，是我求姐姐送我的。我的眉心猛然一跳，这茶味都快溢出来了。许晨烨气得说不出话，许久不见他看上去憔悴了很多，眼底的青黑不容忽视。他胸腔剧烈起伏，眼眶泛红，周身散发着颓废的气息。我掠过他，径直上楼换衣服。楼下，沈寒立马变得散漫随意，大咧咧地坐在沙发上。王叔立在旁边，慈爱地看着他。许晨烨握紧了拳，你一个小三还敢登堂入室？沈寒无所谓地往后靠，嘴角挂着讥诮的弧度。你也可以把你的小三带来啊，姐姐不会在意的。毕竟人多热闹。混蛋！许晨烨猛地冲上去揍了沈寒一拳。沈寒不甘示弱的回击，两人扭打在一团。女佣尖叫起来。王叔见差不多了，象征性上去劝架，
但沈寒的右手被猝不及防的狠狠砸在茶几上，玻璃应声碎了一地，血混着玻璃蜿蜒而下。他痛苦的捏着手腕，嘴唇苍白，冷汗直流。我下楼时看到的就是这幅场景，大脑霎时一片空白，我险些维持不住自己的表情。王叔，上医院。许晨烨手足无措地站在一旁，额角混着些血迹，表情愣着茫然。我第一次冲他发火，声音冷如寒冰。要是他有什么事，你别想好过。沈寒眼泪瞬间落了下来。姐姐，我是不是弹不了钢琴了？我轻声安抚，别怕，姐姐不会让你有事的。一行人快速朝外走去。许晨烨僵硬地站在一片狼藉的客厅里，薄唇止不住的轻颤。他注视着大门的方向，慢慢红了眼眶。沈寒的手好在只是一点皮外伤，没有伤及筋骨。他朝我扬起一个虚弱的微笑。姐姐不用担心我，我没事。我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。姐姐，怎么了？他嘴角的弧度渐渐凝固。我面色冷淡。沈寒，好玩吗？抽出根烟放进嘴里，才意识到这是医院，又烦躁地扔进垃圾桶。他眸光闪了闪，声音弱了下来。姐姐，什么意思？你激怒许晨烨，让他故意伤你，事后又扮可怜，你真当我是蠢货？他脸上血色尽退，薄唇翕动，却开不了口。心中有股火气被死死压住，烧得我四肢百骸都在隐隐发痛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要是你的手真的毁了，你怎么弹琴？你的梦想怎么办？我将包狠狠砸在他脸上，他丝毫不躲，眼睛都没眨一下，胸腔气得剧烈起伏，情绪失控。不可避免的，我想到了那个冷到可怕的夜晚，寒风刺骨无比，可是母亲穿了一身红裙，站在巨大的窗前翩翩起舞。音乐结束，她流着泪看了我一眼。生了你又有什么用？连你爸爸都留不住。就算是死，我也要在他心里染上浓墨重彩的一笔。他癫狂地笑着，在我面前一跃而下，红裙在空中猎猎飞舞，我抓不住。他想用自己的死亡换回父亲的后悔，可令他失望了。那个男人只是假惺惺掉了几滴眼泪后，更加明目张胆地找情妇，私生子一个接一个的生。那身红裙终究被大雪掩埋，再也发不出一丝声音。我冷冷地看着沈寒，声音没有一丝温度。自己都不爱惜自己，别人又怎么会爱你？我转头离开，沈寒也没再开口。许父生日宴，我挽着僵硬的许晨烨，从容大方地跟宾客攀谈。在场所有人都知道我和许晨烨不和，但表面上依旧笑得滴水不漏，都是商场上的老狐狸罢了。更有甚至还有人笑眯眯地称赞我们夫妻恩爱。我的笑容差点维持不住，反倒是许晨烨一反常态地揽住了我的肩。谢谢夸赞。对方尬笑两声，找了个借口匆匆离开。他身上传来淡淡的香水味，却令我感到不适。制香是我的一大爱好，因此我对香味很敏感。拍卖会那天，唐林喷的也是这款香水。我不着痕迹地推开了他。许晨烨神色黯然，扯了扯嘴角，缓缓收回手。回到家后，我刚要下车离开，许晨烨猛地从背后抱住我，他的气息有些紊乱，贴着我的耳廓传来浅浅酒气。石兰，不要跟他在一起好不好？许晨烨嗓音沙哑，语气卑微的激进乞求。我好像习惯了有你的生活，我们一起吃饭，一起散步，一起打篮球，不知道是什么时候开始，一想到下班后家里有你，我就满是动力。你像是上天派来拯救我的，你知道我喜欢什么，会为我准备养胃汤，跟我很合拍，我的生活已经处处有你的痕迹。我好像真的爱上你了。语气茫然又委屈，霎时心脏狠狠一跳，曾经梦里才会出现的场景真实发生。换做以前，我也许会很高兴，可是现在只剩下厌烦和恶心。他早该明白，从他出轨的那一刻，我们就再无可能。我石兰可不会要一个回头的浪子。嫌脏。我轻蔑地看向他，那你的白月光唐林呢？当初爱得死去活来，现在说放手就放手。许晨烨怔愣一瞬，眼里希冀的光渐渐熄灭，收紧的手指缓缓松开。我下了车，转过身朝他笑得灿烂。我知道唐林怀孕了，成全你们，
离婚吧，给我的小情人先腾个位置。许晨烨讷讷看着我，半张脸笼罩在车内的阴影中，灰败又不堪，一行清泪缓缓从他眼角落下，而我迎着路灯明亮的光，朝着医院的方向走去。今天格外想他，医生告诉我沈寒发了高烧。我轻轻推开病房门，月光落在他清俊精致的面容上，多了几分不真实感。额角上冒出细汗，眉心紧蹙，像是做了可怕的噩梦。我抬手摸了摸沈寒的额头，烫得不成样子，碎发湿淋淋的，全被冷汗浸湿。他惨白的薄唇微微如镊，发出细微的声音。我俯身去听，他说的是：姐姐别走，我错了，再也不会了。反反复复的几句话，破碎又压抑，像被针扎了一样，心上泛起微弱却细密的剧痛，不免有些好笑。每次情绪失控都是因为沈寒，我很清楚，对他的感情早就在不知不觉中变质了。先是欣赏、怜惜，到后来逐渐被他感染，渐渐感受到心脏鲜活的跳动。也许我应该再勇敢一次。月光下，指腹细细描摹他的眉眼，他长睫微颤，喉结也不自觉滑动。鬼使神差的，我吻上了他的唇，滚烫的气息刹那间纠缠在一起，难舍难分。刚想撤离，他睁开了眼，猛地扣住我的后颈，用力回应。情到浓处，沈寒落了眼泪。他嗓音沙哑，雾蒙蒙的黑眸映着月光，精润明亮。姐姐，是梦吗？我眉眼温和，不是梦，我来陪你。姐姐。沈寒瞬间带了哭腔，我错了，你别不要我。他紧紧拉着我的手，不给我离开的机会。我不会走的，放心睡吧，我就在这守着你。他没再说话，就这样紧紧盯着我，生怕我是一场幻觉。无奈下，我躺到了他旁边，距离近在咫尺，他呼吸灼热滚烫，眼里闪过不敢置信。再不睡，我立马就走。沈寒连忙闭上了眼睛，还死死攥着我的手。我没有挣开，任由他拉着，借着月色，目光一寸寸描摹他的轮廓，抚平他的轻蹙的眉心。他的呼吸渐渐变得轻缓绵长。沈寒，做个好梦吧，我们还有很长时间。他出国之后，我搬来跟沈奶奶一起住，离婚相关事宜委托律师全权负责。沈奶奶不仅不抗拒请保姆，反而还跟我开起了玩笑。没想到还有一天能过上这种奢靡的日子，舒坦。以后我和小韩个论个的，甩了他可以，甩了我不行哦。松了一口气的同时，又感到无奈。他既有种历尽千帆的从容，又天天上网，化身搞笑女冲浪。哪怕我并不擅长和长辈相处，沈奶奶也总是令我如沐春风。在她身边，我感受到了久违的家庭温暖，心底那道血淋淋的伤口似乎也在渐渐愈合。我没想到和许晨烨会再以这种方式见面。他砸开我办公室的门，下巴缀满了短茬，双眼布满了红血丝，浑浊又疲惫。不到1个月，就憔悴的仿佛一阵风就能吹走。许总，你不会敲门吗？我摘下眼镜，温和的声音带着一丝不耐。因为他瞬间红了眼眶，嘴唇轻颤，你不愿意见我？我们好像没必要见面。有必要。他慌乱地摸着自己的衣兜哟，视线却不肯从我身上离开，几近贪婪地盯着我。当他拿出那枚猫咪钥匙扣的时候，我的呼吸不可抑制地滞了一瞬。我在你房间的玻璃柜里看到的。许晨烨的指尖不停颤抖，嗓音沙哑到了极致，是你。当初是你救了如意，对不对？我早该想到的。他对生人十分警惕，却这么黏你。我让王叔准备了2把钥匙，其中1把挂在了猫屋的旁边。谁知道王叔促狭，竟然还买了一对情侣钥匙扣，美其名曰定情信物。我终于明白了，为什么食堂阿姨会知道我喜欢的菜，门卫为什么会给我开后门，都是你安排的，对不对？许晨曦说，我爸原本已经打算放弃我，你是为了帮我才会跟我联姻，对不对？他急切地逼问我，像溺水的人，迫切地想抓住那根救命稻草。我喉头忽然干涩，一时间竟然不知道该怎么反应。原本以为将永远尘封的秘密，竟然会以这种方式揭开，像没入湖中的石子，浅浅激起几圈波纹，又转瞬即逝。是或不是，有什么意义吗？
不值一提的小事而已。许晨烨怔怔地看着我，情绪猛然崩溃，泪水毫无征兆地落下。不值一提，好一个不值一提。那你当初冒着生命危险救我，也是不值一提吗？他绝望地嘶吼，像一头走投无路的困兽。我的心像被一只大掌猛地攥住，空气骤然稀薄。那是一段窒息又不堪的回忆。学校组织同年级野外郊游，我透过大巴的窗户看到了许晨烨，他不太合群，绕过人群，自己去了树林深处。旁边一个女生抱怨蚊虫很多，看到他身上密密麻麻被蚊子咬的包。我把自己调制的香水借给他，有防蚊虫的功效。他受宠若惊地说了声谢谢。这个女生就是唐林。暴雨毫无征兆地倾泻而下，老师让我们立刻返程，没人注意到未归的许晨烨。我跟老师打了个招呼，就冲进了树林。许晨烨的电话打不通，不好的预感越来越重，前面居然发生了山体滑坡。我颤抖着拨打王叔的电话，再也顾不上暴雨，扔掉伞，踉踉跄跄地往前跑。小腿被尖锐的石头划破一道道伤痕，我浑然不觉，一遍又一遍大喊许晨烨的名字。终于在经过一处被掩埋的陡坡时，听到了微弱的呼救声，心脏瞬间高高吊起。没有工具，我用2只手艰难地刨开泥石。等看到许晨烨的时候，他已经几近昏迷，脸色苍白，额角上还混着血迹。我费力地把他搬出来，正打算拨打120，就看到了远处的救援队。悬着的心终于落到了实地，我悄悄绕到另一边，离开了这里。回家之后，我因为发高烧陷入了昏迷，一醒来就被祖父关进禁闭室，连着跪了好几天。石家未来继承人竟然为了救一个毫不相干的男人，将自己置于危险之中。祖父用他的拐杖狠狠打在我身上，他恨铁不成钢地看着我。你妈就是个耽于情爱的废物，居然还为了男人去死，你也要效仿他吗？你知道你爸有多少私生子在盯着你吗？你一旦犯错，多的是人顶替你。这件事传出去后，所有人都会知道你的软肋是那个男的，你以为自己能有什么好下场，只会被生吞活剥。这么简单的道理你还不知道吗？我对你太失望了。我当然知道，所以我不会让任何人知道我喜欢许晨烨，只有毫无干系，我们2个才能安然无恙。我跪着求祖父，手上密密麻麻的伤口痛进心里，仿佛再一次看到了曾经那个无助又无能的自己。我不会让任何人知道这件事，祖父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会成为最完美的继承人。他拄着拐杖，眼神幽深地看了我很久，良久，叹了口气，头也不回地离开。当我再次回到学校之后，许晨烨已经开始围着唐林转。我看到他温柔地喂唐林吃冰淇淋，眼里的宠溺怎么也遮不住。阳光太刺眼，我的眼眶不可抑制地泛酸。这件事成了永远的秘密。我被迫出国留学，和许晨烨再也没有交集。直到正式回国接手实事，许晨烨和唐林分手。兜兜转转，我以为这是缘分，所以牢牢抓住，但终究只是我的执念罢了。许晨烨颤抖着拿出那瓶香水，我当年闻到的就是这个味道。唐林跟救援队一起过来，我以为是他救了我，他声线嘶哑，泪水像断了线的珠子，崩溃到了极致，眼里只剩下痛苦和不甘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呀？我深吸一口气，都过去了，没什么好说的。怪不得唐林看我的眼神忌惮又躲闪，怪不得许晨烨会突然喜欢上毫无交集的唐林，原来是他将错就错，冒名顶替。过去？你告诉我怎么过去？为我做了这么多，却什么都不告诉我，你以为自己很伟大吗？他双眼猩红，死死咬着牙关，脖梗的青筋应激球起的可怕。还是说，高高在上的石大小姐只是把我当成一个逗乐的玩物，兴致来了就高高捧起，一旦厌烦就随意丢弃。他猛地冲过来，狠力地禁锢住我的肩膀，指尖发白。石兰，你没有心吗？一字一句破碎又卑微，眸子被雾气浸得灰败不堪。我气急反笑，狠狠扇了他一巴掌。那你想听什么？想听我为了救你高烧不退，被罚跪了整整5天？想听我回到学校后看到的是你和唐林嬉戏玩呢？或者你想听唐林回国的那天，我在你们的酒店楼下等到天亮？
许晨烨消瘦的身形摇摇欲坠，眼里满是不敢置信和无法言喻的恐惧。我扯出一抹讥讽的笑，许晨烨，你配吗？谁救了你你就爱谁，你怎么不去爱救援队，怎么不去爱医院？随便到无可救药。你明明结了婚，可还是选择出轨，丝毫没有道德底线，下贱又无耻。认错人的是你，做错事的也是你，你倒有脸反过来指责我，不管是对我还是对唐林，你都是一个只会推卸责任的蠢货罢了。我每说一句，他脸上的血色就退一分，几乎快要站立不住。麻烦把离婚手续办了，你已经拖了2个月了，我没时间陪你玩。许晨烨眼瞳失了焦，脸色麻木又惨白。他别过头，手指颤抖的按着眼睛，倏然嘶哑的笑了。好，如你所愿。一得知我离婚的消息，父亲就怒气冲冲的上门质问我。当初是你要跟许家次子结婚，现在说离就离，你把石家的脸面放在哪里？我从容的坐在沙发上，随意捞起一本财经杂志，不紧不慢的开口。放心吧，父亲，对石许两家的合作没有影响。你个孽障，翅膀硬了是吧？我淡淡抬头，望着眼前这个面容暴怒的中年男人。多年纵身在酒肉情欲中，他的身体已经溃败的差不多了，每天都要靠各种昂贵的进口药物才能维持正常的生活。可他丝毫没有收敛之意，依旧出入各种风月会所。我眼里的厌恶几乎快掩饰不住。自我出生起，他就从未尽过一天父亲的责任，反而是为私生子谋划如何将我拉下石家继承人的位置，甚至恨不得将我除之而后快。在这个家里，我从未感受过亲人的爱，围绕我的永远只有阴谋、算计、压迫、承担。看着他因为愤怒而涨红的脸，我缓缓笑了。父亲，您这些年满天飞的各种桃色新闻，说起丢脸，女儿还是比不过您啊。私生子跟批发似的，不少人想跟你求生子秘方呢，真给咱石家长脸啊。他瞪圆了眼，一张老脸不停抽搐，显然没想到这个向来乖巧的女儿会忤逆他。谁允许你这么跟老子说话的，反了天了。一个巴掌高高扬起，我站起身，死死攥住了他的手腕，再也不得寸进。你狗娘养的！他气得浑身颤抖。我轻轻松松掀开他，嫌弃的用手帕擦了擦手，眸色一片森寒。看来您还是没看清石家现在是谁做主，再搞小动作的话，我可不能保证您还能过上现在的奢靡生活。我不会给你的私生子任何好处，劝您还是多活几年，给宝贝儿子攒老婆本吧。他的表情像是要把我生吞活剥，可我却看到掩藏在眼底中深深的恐惧和忌惮。我嘴角的笑意肆意又嘲讽，主导者的身份骤然转换，我早就不是连一只猫都做不了主的小女孩了。3年转瞬即逝，我来参加好友江兰的生日宴，她笑眯眯的打趣我，什么时候能喝到你的喜酒？我抿了口酒，但笑不语。江兰眸光闪着八卦的光，歪了歪头，朝角落里沉默不语的许晨烨投去视线。你们离婚后，他就后悔了，一直跟在你后面跑，你就没想过回心转意？离婚后，我不想再和许晨烨有什么交集，可他却总是出现在我视野中，每一次都自然的像是偶遇，让我连驱赶都找不到理由。听说唐林的孩子是前夫的，他们大吵一架，正式分了手。许晨烨还给了唐林一大笔钱，彻底坐实了最强舔狗之名。许父一怒之下将他扫地出门。最后唐林也没有讨到好，他回到前夫身边之后被折磨得奄奄一息，孩子没保住。然而这一切都与我无关了。我眉头舒展开来，戏谑地睨着江兰。那你当初怎么没有回心转意？江兰，行了，知道你有新欢了。他没好气地嗔了我一眼。那个弟弟什么时候回来？我摸出一根烟，刚放进嘴里，就想到某人的叮嘱，笑了笑，扔了。快了。宴会结束后，我揉了揉眉心，打算让王叔来接我。许晨烨跟了出来，他喝多了，身形有些不稳，看见我回头的那一瞬间红了眼眶。石兰声线颤抖，藏着几分小心翼翼。我礼貌地朝他点点头。3年前，许晨烨放弃股份，求许父给他最后一次机会，让他进入子公司历练。他不负所望，拿下一个又一个项目。
现在成绩斐然，外人都夸赞许父2个儿子都有大出息。生意场上没有永远的敌人，碰面时还是要客气的叫一声许总。对比3年前，他现在沉稳又克制，在生意场上如鱼得水，再也没有见过他失态的样子。然而这一刻，深不见底的眼神中却久违的看到了脆弱和隐忍。他嘴唇轻轻翕动，却吐不出一个字。我转身往前走，他竟然大步冲上来，从背后抱住我。放手！我蹙眉用力挣脱，他反而越箍越紧。不放！兰兰，我真的错了，这3年我没有一刻不再后悔，我努力变好，只想配得上你，你想怎么惩罚我都可以，只是不要不理我，好不好？唐林的孩子不是我的，你知道那一刻我有多高兴吗？我甚至开始感激他，因为我终于有了再次追求你的机会。我们重新来过好不好？我和如意真的很想你，我没有开口，耳边只有冷风吹过枯叶的簌簌声。倏然，一颗滚烫的泪水没入我的脖颈，许晨夜哽咽的几乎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。我每天都洗3遍澡，你不要嫌我脏好不好？我不在意你和沈寒的关系，只要让我留在你身边，哪怕做个情人，我也愿意，行吗？我丝毫不为所动，冷着脸一根一根掰开他的手指。卑微至极，他呜咽出声。兰兰，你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求你不要这么轻易把我丢开好不好？不好！我猛地一怔，不可置信的缓缓回头。沈寒站在不远处，一身风衣衬得他身形颀长。3年时间，他褪去青涩，面容更加冷峻，俊秀的眉眼多了几分锋利，跟当初那个粘人的小孩判若两人。他大步走过来，自然地揽住我的肩膀，眼神阴沉地盯着许晨夜。前夫哥，你想对我女朋友干什么呢？这个称呼把我逗乐了。我忍着笑拍了拍他，好了，回家吧。沈寒立马变得温和乖顺，他小心翼翼地牵起我的手，笑容扬起，像得到糖的孩子。许晨夜呆愣地看着我们旁若无人的亲昵，眼里的光一寸寸暗淡下去，只剩无穷的悔恨。他扯开嘴角惨然一笑，踉跄着后退2步，嗓音涩哑又颤抖。石兰，看来我真的没机会了，对吗？我看向他，微微弯唇，给自己留一点体面吧。许晨夜眼泪瞬间如开了闸的洪水，他胡乱擦了擦，抿唇深吸一口气，自嘲的低下头笑了笑。沈寒，你要是不好好对他，我弄死你。沈寒挑了挑眉，大哥，我可不像你一样眼瞎，放了明珠不要，偏偏把野女人当成宝，实在太蠢了。不过他笑得单纯，真是谢谢你了，前夫哥。许晨夜死死攥着拳，青筋从手背蜿蜒而上，凸起的恐怖，可眼神却藏着深深的无力和悲痛。沈寒向来会杀人诛心，我扯着他离开，没有回头看一眼。怎么回来也不说一声？沈寒紧紧牵着我的手，温暖的体温驱散了初冬的寒意。想给你一个惊喜，结果居然碰到了挖墙脚现场。他停住脚步，落寞的垂下眼睫，闷闷开口：姐姐，我好吃醋。心底莫名软了一角，我神色柔和下来。在他面前，所有的情绪仿佛终于有了栖息地。沈寒，在呢，我想吻你。在他呆愣的表情中，我轻轻压下他的后颈，呼吸骤然拉近，温软的触感传来，他身上的淡香将我覆盖。在霓虹灯下的映照中，初雪缓缓落下，